欢迎来到 VicLab Studio。你有没有发现，最近去市场或是超市买菜，花的钱似乎又多了一点？2025年7月到2025年8月这段期间，台湾连续受到几波台风和豪雨的影响，许多农作物受灾，尤其是蔬菜类的价格，让不少家庭感受到明显压力。这次我们持续用个人 CPI 的方式记录下我自己实际每个月的民生采买价格，来观察生活中最真实的物价变化。和以往一样，这套指数并不是官方统计，也不是学术数据，而是根据每月实际消耗的量去加权计算每一项物品对我整体生活费用的影响。那么2025年8月发生了什么变化呢？首先，整体个人 CPI 比起5月的基期上涨了 0.89%， 意思是我花在这些食材与日用品上的钱，从原本每个月3476元增加到了大约3507元。表面上看起来只增加31元的差距，但其实这背后有几项关键品项变动非常明显。第一个是高丽菜，这次不论是全联的冷藏高丽菜，还是传统市场的当季高丽菜，通通暴涨。全联从每公斤56元涨到79元，传统市场更从25元涨到75元，涨幅高达 199%， 这几乎是3倍的价格，反映了连续豪雨对农作物供应造成的冲击。再来是肉类，瘦绞肉从98元涨到117元，涨幅超过 19%。传统市场的五花肉也涨了 8% 左右。这样的调整也许还能接受，但如果你常做菜，就会发现这些都是家庭餐桌上的基本配角，长期下来压力还是会慢慢累积。不过也有些项目是下跌的，像台梗9号米，每个月从我消耗量来看418元下跌到370元，降幅超过 11%， 这是这一期支出当中最大一笔负贡献，帮忙平衡了部分涨价压力。另外像是鸡蛋、豆腐、葵花油也都有些微的下跌，虽然幅度不大，但对于要控制生活成本的人来说，这些小小的下降也是很有感的。整体来看，这个月的物价虽然上涨幅度不算剧烈，但呈现出蔬菜大涨、主食下跌、肉品小涨的结构变化。我制作这份个人 CPI 不是为了评论特定品牌，也不是为了预测未来走势，而是希望提供一个更贴近生活物价的观察方式，让我们每个月都可以清楚地知道我们的钱到底花去了哪里。如果你也对这样的追踪有兴趣，欢迎订阅 VicLab Studio，一起从生活出发，用数据把物价变化记录下来。也欢迎留言告诉我，你最近最有感觉涨价的品项是什么？我们下回见。